有时候看一看有想到说难怪台湾要吃莱猪，难怪台湾要吃东北食物。但在国际地位上我们只能闷着头在选举的时候跟大陆呛声，对于美国低声下气的买过时的武器，对于日本东北食物即将来临，核废水要拍下去，我们会帮渔民做补偿。有时候说台湾 can help， 我有时候会想说有没有人可以 help 台湾呢？国际的一个很大的新闻就是日本在预定两年后要排入核污染的水，那新闻一爆出来，因为它整个会影响到整个洋流嘛，蔡政府的执政之下应该要像南韩一样，你知道南韩整个是全国人民都在抵制日本，你知道吗？已经开始说不要吃日本的东西，怎么可以污染我们的水域呢？全球公愤的事情嘛。啊，明信长就因为之前跟日本就走得很近嘛，又刚好有一个小夫啊，大家知道吗？那个小夫啊，在日本那边当驻派的爽缺嘛，对不对？跟日本很好啊，所以你现在要打脸日本，打得下去吗？蔡英文，你打得下去吗？说到核能的废水，最该生气就是那些废青啊，应该整个压起来才对呢。你知道什么叫压起来？有没有人可以帮我翻译一下压起来？因为我怕，因为我老大是一个国际巨星，我怕其他国家的人不太知道压起来的国语翻译叫什么。哦，发作，对对，发作啦。照道理，民进党的那些废青要压起来，对啊，应该气死啊！核电都不让我们盖，我们要飞核家园，结果日本要排废水，还得了？日本排废水这件事啊，南韩就严正抗议，南韩副外长怒召回日本驻韩大使，气到把他们驻韩大使把他召回来，气干呢嘞，气成这样子。你知道我们台湾的态度是什么？那我们看一下台湾的态度是什么。只要受影响，那我们绝对会来帮渔民争取应有的这样的一个补偿。欸，为什么他讲话好像在做贼一样？帮渔民争取应有的补偿，意思就是说，就让他排废水吧，废水进来之后再补偿吧。怎么叫争取应有的补偿啊？啊，你们那些废青，核能要盖的时候，如果炸掉的话，再也不能后悔了，家园就没有了，就没有后悔的余地了。废青在讲核能发电的时候是非常强硬的呢。啊，现在是怎样？人家要排废水进去，排废水的海洋都不会污染吗？你都不会吃到有问题的鱼吗？好，人家应该是说我们不让他倒，因为倒下去就来不及了嘛。现在是说直接是补偿了，欸，那到时候补偿干脆卫福部再开一个捐款专线啦，捐给自己的国人的健康啦，我们自己的健康自己捐啦，好不好？反正讲干话。对啊，补偿，对啊，补偿还是用到我们钱。谁讲了？杨丽讲了，又来了补偿。跟你讲也不用补偿啊，直接又开一个卫福部再开一个那个啦，捐款专线啦，台湾最会捐的啦。啊，捐完的时候再三分之一给渔民补偿啦，然后三分之二再看怎么处理啦。你看陈其仲刚才这样畏畏缩缩在讲话，有时候看一看有想到说难怪台湾要吃莱猪，难怪台湾要吃东北食物。那在国际地位上我们只能闷着头在选举的时候跟大陆呛声，叫网红跟大陆呛声，不要舔共，不屑赚红钱，霸凌那些去大陆发展的艺人，自己不能养保自己台湾的艺人，人家台湾艺人出去赚钱还要霸凌他们，只会在选举那边对大陆呛声，然后对于日本，对于其他国家，对于美国低声下气的买过时的武器，对于日本东北食物即将来临，核废水要拍下去，我们会帮渔民做补偿。有时候说台湾 can help， 我有时候会想说有没有人可以 help 台湾呢？怎么民进党执政把台湾中华民国搞得那么没有用啊？你要嘛你对大陆你要那么凶没关系吗？因为大陆有时候飞机飞来我们这边，可是日本现在做错一件事情，你也要用同样的态度去对付他，这才是台湾的骄傲。我们对事不对人，不对国家吗？还是说你们都柿子都找暖的吃啊？还是说喊一喊选举票骗一骗之后什么都不敢做啊？是不是老大说得很好？